亲爱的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色批江玲。本频道正常每周一三五更新，如果还没有订阅的小伙伴可以点击右下角订阅，以防走丢，也算是给我一个做下去的动力，再次对您表示万分的感谢。终于到了本人最喜欢的 NTR 影片推荐环节了，咱们直接进入正题。第一部，与拒绝和我分手的男友达成情人契约。男主被女朋友美乃雀告知要与她分手，原因则是她在公司遇到了更适合自己的男人。男友拒绝分手，想挽留自己的女朋友，但却被告知如果不想分手的话只能服从美乃，同意的话就当地下情人。为了不离开她，男主只能答应这个要求。之后的日子中，女主就把其他男人带到自己的家中，男主呢只能在女主家的隔壁听着那个最爱的女人与其他的男人交欢，或者被美乃要求藏在家中偷看爱爱的场景。每次结束后，美乃都会要求这个情人被自己清理鲍鱼。终于在一次当那个男人快要爆发时，男主冲出来打断了这场游戏，而作为不守约定的代价，两个人的情人关系也变成了主奴契约。至此影片结束。我个人比较喜欢男主在家中躲藏起来后，美乃与其他男人爱爱时的表情，此时是以男主第一视角拍摄的，可以让观众很好的带入其中，仿佛是自己躲在衣柜里观看一样。而美乃老师还会用眼神与镜头互动，感觉很美妙。第二部 GUY154 绿帽游戏，我一定会抢走你的妻子。太太，你也不想让你的丈夫丢掉工作吧？想必很多人对这句话不陌生。这部影片就讲述了类似的故事。女主西美真由与丈夫是一对幸福的夫妻，梦想买下一间靠海的大房子。然而男主因为在工作上多次投资失利，有可能被公司开除。同公司竞争对手大木君在这时向男主发出赌约，大木君会把男主的妻子约出来，如果妻子忍住大木的色情诱惑忠于丈夫，那么就把一个客户介绍给男主。走投无路的男主只能答应这个请求，这是一个考验妻子忠诚的游戏。虽然最终男主赢了，妻子没有跟大木君睡觉，但西美也因为丈夫拿自己当赌注，两人产生了信任危机。拿到这个客户的丈夫再次投资失利，面对被裁员的风险，大木君则在这时约出西美老师威胁他：太太，如果你不想你的丈夫失业的话，就跟我睡吧。为了心爱的丈夫，西美老师只能同意，而也因为这次她对丈夫的忠心开始动摇了。之后大木君更是买下了他们夫妻期盼已久的房屋，以此来对西美老师告白，只要跟自己在一起，一切都属于他们两人的。丈夫在这时闯入了大木家中，两人再次打赌，让妻子做出选择。如果最终选择丈夫，那么房子会送给他们，但如果男主输了，妻子也会离开他。同学们，你们猜谁赢了？结局很隐晦，最终女主走出来后告诉丈夫的是她赢了，但内心里赢下这场赌局的却是大木君。至此影片结束。我觉得这部剧的败笔就是妻子最后跟丈夫回家了，但现实就是这样，但凡她理性一点都不会做出这么愚蠢的决定。她的丈夫在爱爱上不能满足妻子，工作走向低谷，连两个人一起看好的房子也被人夺走了。反之来看，大木君不仅能从身体与灵魂上满足西美，事业正值上升期，而女主想要的房子也在她的手上。如果当时选择大木君，那结局就是双赢。不知屏幕前的小伙伴，你们如何看待呢？第三部 SDDE623 处男第一视角观看可爱的女友和姐妹们与其他男性爱爱，然后在一旁打飞机。说实话，如果这部是 VR 影片会更合适，但很庆幸它不是，不然我就错过了。正片一共五个女角色，分别是女友、女友的姐姐与妹妹、女友的两个朋友，场景共分为七幕。第一幕则为女友来指导你打飞机，处男的你只能隔着屏幕与女友接吻，任何隐私部位都没有看到，需要在女友敲击物品的速度下来控制打飞机的速度。
第二幕，在女友妹妹的勾引下打飞机，当然全程只能隔着妹妹的内裤来做这件事。在爆发的那一刻，你终于见到了女性隐私处的身体构造，但时间仅仅也只有几秒。第三幕，女友的两个朋友来指导你如何自产自销式的打飞机，这次就更加过分了，别说隐私部位了，连内裤都不让看，求了半天后才只能看两位女神的小内内来爆发，最后也只能喷射到自己的嘴中。第四幕，还是女友的姐姐比较慷慨，先是把她的内衣裤拿出来帮助你，当然只是让你看而已，最后在爆发时还奖励你看了一眼她胸上的两颗葡萄，为此你也高兴了很久。第五幕，女友的两个朋友叫来了龙根大出你好几倍的男人来，当着你的面为他咬了起来，而且还语言羞辱你，当然两人最后也用嘴帮助你达到了巅峰，但你的时间却太短了，实在可惜。第六幕，你答应女友即使不跟她发生关系也会爱她，所以她拿来了一段色色的录像与你共同观看，当你看到里面的女主角后，她却告诉你虽然跟自己长得很像但并不是她哦。就这样，你明知道那个是你的女友，但你却要相信那个人不是，既然这样，你就在自欺欺人的身影里毁灭吧。第七幕，在几个女性的羞辱下观看自己的女友在面前与其他男人暗爱，在最后你与那个男人同时喷发出来，但一个是在女友的体内，一个却在地上。作为一个听话男友的奖励，你也终于见到了女友的隐私部位，而第一次的接触则是要你用嘴帮助他清理干净那里。至此影片结束。我感觉写的有点啰嗦了，除了第六幕我觉得是多余的，其他都比较不错。前面铺垫了整整五幕都没有让男主接触身体，结果第六幕直接破防了，这不对啊，剧情不应该这样发展，败笔败笔，可惜了。第四部 HMN098 闯入者，不断听到在媚药状态下的妻子与流氓发出撞击与受孕的声音。藤森李惠与丈夫是一对幸福的夫妻，一天两人正吃完晚饭休息，不料一名歹徒持刀闯入家中，将丈夫用胶带绑住后开始对其妻子下手。丈夫只能听着隔壁传来妻子反抗和被折磨的声音，却无能为力的哀嚎。隔天歹徒就对妻子使用了强效药剂，他的身体变得敏感，爱爱时开始主动摇摆腰身，仅一次就被爱到失禁。之后的日子再次对他使用药剂后，妻子逐渐地沉迷于这种快感之下，与歹徒爱爱时口水也不由自主地流了下来。在最后妻子彻底堕落药物刺激下的快感无法自拔，当着丈夫的面展示了他从没有见过的一面，他主动向歹徒索吻，咬龙根，用身体承载他喷出的精华。影片也在男主的哀嚎下结束。这部剧本人是经常看，到目前为止藤森李惠可以说是咬龙根天花板也不为过，即便不看影片，只听咬龙根时所发出的声音都可以让人颅内喷射，而他的表演也是非常不错，我都怀疑这是演戏吗？这不就是本色出演吗？演戏能有这么投入吗？第五部NSFS039，男主形容他的妻子佐伯由美香是一个性冷淡女性，导致自己提不起兴趣，于是他在网络上找了一家绿帽旅馆，打算去那里分享妻子给其他男性，来激发妻子的欲望。蒙在鼓里的妻子到了现场后，先是被丈夫要求蒙在被子里爱爱，等结束时，实际只有妻子的头被蒙着，其他身体部位全被屋子内的其他男人看光了。之后又将妻子灌醉，迷糊的她以为是丈夫与自己发生性关系，实际是现场那无数的男性。而几天后，妻子也在这场游戏中彻底放飞自我，一个居家人妻变成了公交车，任人宰割。至此影片结束。这部剧的细节很多，我只是讲了一个大概，最经典的场面则是在最后，丈夫看着妻子从没有过的样子，一人单挑多名男子，超激情的爱爱所带来的刺激。佐伯由美香夸张但不失本色的表演非常精彩，所表现出来的高潮让人为之痴迷。青州小姐看到这一幕不知道来了多少次。此系列一共三部，剧情大同小异，但最精彩的当属这部作品。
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所推荐的 NTR 精选影片。感兴趣的小伙伴